雨会持续到明天，所以今天要不要什么时候可以决策明天要不要放台风假？我们会持续关注，我们也都会依气象团队啊他们的回报和预测的情形来做决定。市长觉得您跟张善政市长谁比较帅？都很帅，好，都很帅，好，好，谢谢大家。北北基共同宣布停班课嘛？那台北市依据的标准，因为看起来台北市府今天好像还没有到停班课的标准。好，我想最主要我们当然是依据气象的预测，好，当然也要看我们停班停课的作业标准。同时我们最主要考量，我们一直都有跟邻近的县市保持联系。台北市我们跟新北因为是共同生活圈，那每一天住在新北市进来台北市工作的人口就超过了50万人。好，那另外其实过往的经验，很多时候双北之间不只是工作生活，甚至是家长跟孩子接送作息照顾的问题，比如说如果孩子跟家长停班停课不一致的情形，会有在台风天接送啦，或是必须请假在家照顾孩子的状况，所以这些我们都一并的考量。所以最后我们在跟其他县市共同讨论之后，我们就宣布停班停课。当然我们还是持续的关心后续雨势风势的状况，所以今天早上我们听取报告，也再一次的请各局处做好相关准备工作。另外也呼吁民众在今天下午开始，包括雨量风势也会逐渐增强，那预测台风影响台北市最具的时间就是从傍晚开始一直入夜，所以还是呼吁民众要特别的小心避免外出，我想这个还是非常重要。那市长想问一下，关于就是昨天您在脸书上面就是霸气的说宣布停班停课，那网友就说您是最帅市长，那这部分怎么看？我们其实就是综合考量我们也一直保持跟临近县市一起讨论，最主要我们当然就是根据气象的预测基本上包括风势降雨量，其实刚刚我们听取气象团队的报告，从今天开始山区的部分阵风都可能达到11级，就超过10级，所以这个部分我们还是要非常非常的留意，特别几个区域士林北投内湖南港所以我想我们还是戒慎恐惧严阵以待。市长，那个台北车站的游民如何处理？社会局我们昨天就已经特别来询问，那他们也都有做相关的安置措施，其实在上一次台风来的时候我们就有来协助处理，所以关于台北车站临近街友的部分我们都有经验，社会局也都会积极的来协助。市长，因为这一次是您基北北桃第二次就破功，那因为其实桃园跟北北基的幅员太广，那考量到其实对民众来说也很困扰，因为很多民众反映说不是说好同步吗？所以说这个机制会不会在这一次之后可能大家来检讨一下，是不是还是要四县市同步？我们都会一起讨论其实最主要我们基北北桃四个县市我们就是及时的联系大家保持密切的沟通，共同讨论交换意见，那当然我们参考各项的数据，也会根据各县市本身的状况来做最后的判断跟宣布。市长再问一下，因为昨天其实脸书就是有提到地表最帅市长，但是对比张善政市长他被骂翻了，你会不会觉得这一次其实这决策对首长来说是很难，尤其接下来就是要决策明天要不要放台风假，会不会觉得压力很大？我觉得就是大家一起讨论那就是回归到我们对于气象团队相关的预测然后再来我们就是针对相关的风势雨量有没有达到标准，以及考量到共同生活圈的情形我想双北因为太密切了那再加上
临近如果相关县市通勤通学人口数都近百万，所以我想这个部分综合考量之下再根据每个县市的状况，比如说新北他们有山区有临海当然他的考量又要更多层面又更广，所以我想这个部分我们还是维持临近县市大家共同讨论及时联系，我想这个还是会做。风雨会持续到明天，所以今天要不要什么时候可以决策明天要不要放台风假？我们会持续关注，我们也都会依气象团队他们的回报预测的情形来做决定。像想问一下，我看说昨天宣布放假之后啊，反正台北市的 PPT 包厢都被订满，好像民众蛮多，今天早上也会有些舞风，你看反正那个庆祝。我们还是要提醒民众要还是特别小心，因为根据刚刚气象团的预测傍晚开始从下午开始大概雨势会慢慢相较降雨量会多，然后包括特别入夜之后还是风势会非常大影响台北市是比较大的时段所以还是请民众要特别小心留意。我们其实也请各局处加强各方面的准备，我想还是以市民的安全为最优先的考量。加问一题，那个新政的部分水门指出无尽四小时后，我们还是拖掉了237辆，然后还有41辆后来还是被滞留要开单，所以刚才交通局有通报说我们也发了21万通简讯，比过去还多5倍所以这个市民的意识好像还没有很清楚说这个新政策接下来怎么强化。我们当然会持续的加强宣导那因为是一个新的政策，也就是我们在水门宣布要关闭4小时，赶快的请民众将车子移出。那4小时之后就会进行拖掉。我想，因为一个新的政策上路，一定还是有一些民众他不了解，所以我们刚看到透过1999，这个民众来咨询的电话，有询问水门关闭的新政策，还是很多表示民众可能知道有这个新的规定，但是细节实施比如说多个几个小时之内我要移车如果没有移车后续会有什么样的作为他们还是要了解清楚。那我想这一次至少我们在整个事前的宣传以及在宣布以后简讯的发布我们都非常的积极所以至少我想后面警察局进行的拖掉我们也非常的努力，所以包括比较关注的三角度我一直有跟交通局谢局长保持联系那我想这个部分我们也很快的这个进行了处理，所以我想这个部分依照规定我们就是没有移走我们就会开罚那所以也的确开单，但我们希望说民众慢慢知道我们这个新的政策所以最主要是不希望未来有台风或大风雨来的时候民众的车子泡水发生或衍生各项的争议。市长觉得您跟张善政市长谁比较帅？都很帅，都很帅。好，谢谢大家。